Hello，不知不觉已经1个月没有更新了，因为调酒的视频基本上已经更新完了，还没有构思好接下来要拍什么。但是因为2020年已经过了一半了嘛，所以我们今天这期节目给大家做一个2020年上半年我买到的一些比较好用的东西。第一个要给大家看的是这一个冲鼻器，我觉得如果你像我一样有那种鼻炎啊、鼻窦炎的话，其实医生都会告诉你会要每天去冲一下鼻子。这是一个电动的冲鼻器啊，你用这样的一个冲鼻器会比你用手动的会方便许多。它还会送一些这样的盐，那洗鼻盐其实和你医生开的都差不多。然后你这些用完之后，你可以去网上再去买一些其他的洗鼻盐，或者你直接用纯净水来冲，应该也没啥大问题哈。所以如果你有鼻炎的话，你要养成一个经常洗鼻子的好习惯啊，会对你的这个鼻炎康复会有很大的帮助。接下来是这一个硅藻的防滑垫，这个防滑垫是我要放在浴室门口的，因为它这个好处吧，就是它吸水特别快，然后比较容易清洗。比如你在那个浴室门口放一些布的垫子啊，很容易脏了还不容易清洗，你其实脏了就是扔掉了，但是这种的还蛮好用。接下来是这个小米的 IIH 电饭煲，哇，这个好重。因为之前疫情期间天天自己在家做饭嘛，我之前那个电饭煲老是糊锅，非常的不好用，于是就买了一个这样的电饭煲。这个里面这个超级重，它确实不粘，而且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就是它蒸出的饭我感觉会更好吃一点。接下来是这两个 Amiibo， 我觉得特别可爱，梦见岛的林可和婚礼的马里奥，我觉得还蛮可爱的。毕竟 Amiibo 我们还可以在 Switch 上领一些东西。接下来是这个大家伙，这个是戴森 V10的这个吸尘器。不得不说，我觉得戴森还真的非常好用，起码我做家务的频率变多，因为它，而且它吸床上的那个螨虫还蛮好用。它还配了超多的吸头啊，就在我身后这些，这是吸床的，然后有一些吸小缝隙的，基本上都还蛮有用的。主要是我觉得它吸的这个效率还蛮高的，所以还蛮喜欢它的。虽然价钱有点贵吧，但我觉得反正用起来开心嘛，我觉得还蛮值的吧。然后接下来呢是这样的一个水牙线，我这个是松下的水牙线啊。其实你平时洗牙，不管用电动的牙刷还是普通牙刷，其实你的牙齿缝隙里面有很多细节的地方其实刷不到，然后你用水牙线清理一下你牙刷刷不到的地方，会非常有用。不管你用水牙线还是用牙线，我觉得起码要使用牙线类的产品来清洁一下你这个牙刷平时清洁不到的地方，其实很容易滋生一些细菌啊，一些污垢。我前几天去洗牙，医生都要说这些地方一定要注意，不然的话会很有问题啊。接下来是这样的一个灯棒，这是蓝光的一个灯棒，它有超级多的模式啊，亮度循环、闪烁呀、颜色闪烁呀、警车、这个雷电，反正模式还蛮多的，然后还蛮亮的。然后后面它是USB-C 接口，可以直接插着充电宝来给它供电，而且它这两边是磁铁，可以贴在铁上面，还蛮方便的。就平时会在我前面的视频看到，在我们后边打一个背景光的这个灯棒就是它了。而且这后面还有个小的屏幕，还蛮方便的，能知道它现在在什么状态的。下一个呢是这个北极狐的包，我真的包其实还蛮多的，不过这样双肩包我其实不是太多，所以买了一个这样的北极狐的包。因为我平时会装一个16寸的 MacBook Pro 嘛，所以也去买了一个最大的吧，也不知道是不是最大的，是一个17寸的 laptop 的北极狐的包。它外面是防水的，这个我还蛮喜欢，因为电脑端里面如果进水的话问题很大。然后这个包还很大，而且很舒服，而且这个配色还蛮好看的，我又找了很久，当时我买的时候几乎就断货了，找了很久才找到一个这样的包。接下来就是这个努比亚的氮化镓充电头，它上面有2个 USB-C， 一个 USB 的接口。因为我还看了蛮久这种氮化镓的这种充电头的，所以我还是选了它，也不是很贵。其实很多类似品牌的氮化镓的充电头，最后选择这可能也就是眼缘吧。它来充我的 MacBook Pro 也完全没问题，它也基本可以满足我旅行时候的充电需要。接下来是这样一个富士的 InstaShare SP2 的照片打印机，它打印出来的照片就是拍立得那样的照片，因为它和拍立得用的是一样的纸。我现在给大家打印出来看个效果，它的色彩和真正用拍立得拍出来的那种照片还是有一定的小区别，还是蛮方便的。首先我非常喜欢拍立得的那照片的相纸那种风格，我非常喜欢，所以
打出来的我还能接手。现在我给大家打一张看一下吧。首先，它用手机连上这个打印机的 WiFi， 然后进到它这个打印的这个 App 当中，它里面还可以加一些自己调色的，它只要有一个胶片的颜色，我每次会选到它。然后其实这个需要稍微调亮一点，要不它打出来照片会黑，所以我每次会把它稍微的调亮一点。然后点击确定连接并打印，正在发送至打印机，打印中。你看这边已经开始打印了。其实看这个一样，它还是没有实际上摆的，然后要显像一会儿才可以看到。上面还有些指示灯，这个代表就是它现在里面那个纸盒还有多少张相纸。唯一缺点就是相纸比较贵吧，大概有3-4块钱一张吧，就要打一张这样的照片。但其实你能拍得拍，其实也是一样的相纸嘛，所以这个我觉得其实还好。而且这充电能用好久，我这次充电可能要1个月之前才充，现在的红了，快没有电了。等下我们看一下这照片怎么样，还在显像当中。大家看这样，其实就是已经显像差不多了，其实还蛮好的吧。对，这个是小蛮腰啊，就前几天我去广州时候拍的。其实我拍了广州的 vlog， 但是一直还没有来得及剪，所以应该最近吧会把广州的那期 vlog 发出来。所以大家看这个照片其实还蛮好的，所以我还蛮喜欢这个东西的。已经打印了好多照片了，大家可能会觉得，我去拍一张照片就放到手机里就好了，但是我觉得还是把它打印出来，摆在一个你可能平时会看到的地方，这样对你来说会更有意义一些。包括你去把这张照片打印出来给你的朋友就反正就那一时刻的照片，我觉得打出来对我来说吧，意义会更大一些。那接下来是这一个油品的体脂秤，其实我之前有在用小米的体脂秤，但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它就没办法量体脂了，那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了，所以我就又买了一个新的体脂秤。那这个体脂还蛮好的，其实它是一个玻璃的。是不是玻璃的我也不知道，反正是一个比较好清理的一个表面。然后我之前那个小米的体脂秤吧，反正就是脏了也擦不干净，就非常烦。又加上它又量过体脂了，所以我就放弃它了。所以这个体脂秤现在目前用起来还没什么问题，只要你连上它的 app 就可以看到你的各项指标。其实大家知道就是减肥嘛，其实还是比较注重体脂的下降的，就是体重下降，单纯体重下降其实没有那么重要，主要还是要体脂下降。虽然这种家用体脂秤都没有这么准，不过聊胜于无吧，我觉得。那其实也不可能总是往医院跑去量体脂，对吧？下一个呢是这个小型的蒸蛋器，因为有时候周末就不太想做饭的时候，就是蒸一个蛋比较健康嘛，补充蛋白质，就会蒸这么几个鸡蛋，它一次可以蒸5个，还有一个说明书，就是你要一个什么样的蛋，就要蒸多少分钟，非常的方便啊。其实你把它放在那，然后自己蒸一会儿就会蒸出来了，这个还蛮好用的。接下来呢就是这个 iPad Pro 2020了。那我同时还买了这个 Apple Pencil， 还有这个 Magic Keyboard 妙控键盘。其实网上有很多人说这个妙控键盘不太好，但是我觉得稍微重一点吧。这个我之后会详细的给大家出一期关于这个一套设备的一个详细评测视频，就是根据我平常使用它的这个习惯来说的。因为买它其实是为了生产力啊，不是为了哔哩哔哩爱奇艺。在官网买的要等了1个月才到，所以其实到手时间还没有那么长，所以还要再体验，再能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这个关于 iPad Pro 2020的这一套设备的一个体验视频吧。接下来呢，就为了这个 iPad 买了一个这样一个 compact 的包。我之前那个 Switch 的那些视频有给大家看，我为 Switch 也买了一个他们家的包。这个包，他们家的包我觉得都非常的结实啊，就是感觉质感也非常的好，然后里面还蛮能装的，然后这边可以放一些线材啊什么的。然后这里 OK， 这个我一会儿跟大家说，这是一个绿联的 Hub， 然后这里可以放一些东西，这里可以放你的 Apple Pencil， 然后这边是一个蛮柔软的一个材质，不会伤到你的 iPad， 然后可以把 iPad 去卡在这里面，是一个包。不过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一套加上键盘加上 iPad， 其实这一套还蛮重的，所以我一般是会长途旅行的话会带上这样一个包，短途旅行的话我就会直接拿着 Magic Keyboard 和 iPad 就直接出门，加起来也还有点重，但我觉得还是在可接受范围之内吧，起码比 MacBook Pro 要轻很多吧。接下来说这是个绿联的 Hub， 要知道那个 iPad Pro 其实只有一个这个 Type-C 接口嘛，所以你需要去一个 Hub 来让它可以多一些扩展性。但有一个小问题，就是我这个是可以读 TF 卡和 SD 卡的，然后还可以
有2个 USB， 一个 HDMI， 然后一个充电的 Type C， 但有一个大问题就是这个充电的这个 Type C 口只能充电。然后我如果插上我这个 Type C 的固态硬硬盘，其实它读不出来，这个有大问题。就是如果当在包括我的卡里的数据拷到我的硬硬盘里，这个东西是实现不了的。所以目前我只能把我的Type C 的固态硬硬盘去转接一个 USB 插到上面，才能实现数据的拷贝。所以这个蛮不爽的。如果这个口不只是支持充电，还支持我的数据传输的话，那我就非常方便了。希望之后可以再买到一个比较满意的这个 Hub。不过这个目前来看，除了这个问题之外，这个 Hub 还是蛮好用的。接下来是这个戴森的吹风机，这个 Sonic HD03。这个吹风机首先我觉得颜值没得说，非常的好看。然后它吹头发真的非常快。其实我比较有困扰的就是之前的吹风机风速没有那么高嘛，然后早上起来吹头发吹好久。其实有一段时间我把头发剃短了，就是因为不想去吹头发。它的手柄重量都在下面，用起来也不累。然后吹的又很快。接下来呢是这样的一个支架，也不是上面的东西，是下面的这个支架。再把这个电脑啊、iPad 可以立起来放，这个还蛮占用空间，但是放起来竖着放还蛮好看的，感觉桌面就整洁了许多呢。然后像我有好一台电脑，然后这个东西我可以买好几个，然后都竖起来放，这个还特别的节省空间，比叠起来放还美观很多呢，而且拿起来也非常容易拿。那下面都是可以调节的，不管你的电脑是厚还是薄，都是可以调节，让它刚刚好放在里面的。接下来是这样的一个小东西，它是这样的一个膏，它可以抹在你的脚后跟上，让你的脚不会被你的鞋划破、磨破。起初我是不信的，但是我买来发现涂上之后，我确实经常会划破的地方如果穿袜子都不会划破了，太神奇了。它原理我也不太懂。大家可以买来试一试，我感觉这一小管可以用好久。OK， 这是李佳琦直播间买的一个好东西，因为我经常会被鞋划破后脚跟啊，还有前面脚背有些地方会被划破，满脚的伤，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好的神器了，大家可以买来试一试。接下来是一个关夏的香薰，上面我有留言写极松尘啊，因为它是窗台上的莫吉松，是一种早上起来闻到会比较清醒的一个味道吧。它有2瓶这样的精油啊，滴上几滴，早上起来就会哇。就茉莉头的味道，其实就是薄荷比较浓的一个味道吧。然后它有这种手工凿制的矿石放在里面，就还蛮好看的。当你不想闻这个味道的时候，你就盖上就好。那你打开，把这香气扑面而来。它需要在公众号周4的时候去抢，我抢到了2个，所以我也觉得没有这么难抢到。另外一个是送朋友。OK， 其实我还买了一些小的饰品，比如这个 DW 的手环。然后这个 Golf 的小蜜蜂，这个根本小适合海淘的，直接从 Golf 官网买的，从 DHL 给我邮到北京来了。然后还有一个 Salute 的项链，还有一个 Tiffany 的一个小指环的项链。有些配饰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就是增添一下你搭配的层次感吧。不过这些东西其实我也不知道要买啥，随便买了一些我自己觉得比较好看。接下来这些就是重头戏了，这些可就是我成为美妆博主的敲门砖啊。这就是要给大家介绍这些和化妆相关的一些东西了。其实我也不愿意化妆，但是上镜不化妆的话，会有一些比较不好的问题。大家可以去很早之前的视频看，会观感不太好啊，所以还是和朋友们去取了取经，然后学习了一下化妆，然后买了这么一些东西，我一下挨个给大家介绍吧。其实我本身基本上就是化妆的事情啊。然后前面还有水乳不是这半年买的，所以我就不给大家介绍。我最近在用就是去年双11拍那视频的那个谷雨仙人掌那个乳，而这个水呢就是我最近在用的这个 Ipsa 的流金水。敏感的一些东西我觉得其实还没有体验到，我感觉也没什么太大效果，不过还是比较稳定吧。贝德玛这个卸妆水还真的非常好用。耳目璞的美妆蛋，他们一套是这一盒，然后有3个，然后一个小架子。我记得才30多块钱，非常的便宜。这个我已经用很久了，我觉得没什么大问题。这个雅诗兰黛 Double Wear 的粉底液，大家可以看我有2个，之前没有去试过4号，买了个1C1的粉底液，觉得有一点太过于白了，不太适合我。然后后来就买了这个2C0的这个颜色，觉得还蛮适合我的，但是这个就一直没怎么用，放着。现在是一个美宝莲的这个橡皮擦的遮瑕，这个还蛮好用的。我用的是这个1224号。接下来呢，这是定妆的一个 Makeup Flower 的定妆喷雾，这个比较适合油皮，我就是油皮。然后这是一个巴西子的蜜粉饼。其实我不怎么定妆，就是因为都是拍视频嘛，拍视频之前画，然后拍完视频我就不卸了，
所以这种东西其实我不太用得上，不过以防万一吧，我还是买了，其实不太常用。就是大家平时出门是一定要去涂防晒的，防晒非常的重要，不只是说会把你晒黑，然后可能还会晒老，还是需要每天去涂一涂防晒的。翻开你的那个手机的日历，会有一个紫外线指数，如果它大于3的话，我就建议你去涂一涂防晒。如果它小于3的话，可以不涂啊。这个娜丽丝的防晒喷雾，就是我是觉得我手臂上什么的涂这个安耐晒还是稍微有点奢侈的，手臂会用这些防晒喷雾来的，然后脸和脖子会用安耐晒这样的防晒来去做防晒。这是这个 Tom Ford 的乌木沉香啊，这个味道我超级喜欢，我种草了很久才买了这个50毫升的，但是它前调稍微有一点冲，有点甜，但是它只要前调一过，等到后调就是那种乌木的味道扑面而来，我感觉是那种又成熟又不是那么成熟，就不太好描述，所以如果有机会你可以去专柜去闻一闻这个味道，非常的好闻，非常适合我吧，就是我适不适合你们，我觉得建议你们自己去闻一下，可能就喜欢了。但是这个头发的这个染色喷雾啊，这个说实话有点鸡肋，其实它就这个颜色是粉色，我喷到头上其实还蛮显粉色的，但是一碰它就满手都是那个粉色液体，你泡哪里都是，然后会掉，还不太好用的，就是你拿来玩一玩还是可以的，但是你如果想真的就是把它当成给你头发上色的那种喷雾，我觉得还是不要再买了，玩一玩可以，不要浪费这个钱，还蛮贵的这一个。其实我还买了一套那个美宝莲的刷子，但我就是没用过，根本没用过，买来根本没用过，所以我现在根本都不知道它放在哪里。所以我觉得大家买东西之前还是要想想，到底用不用上。我是真用不上，我其实用美妆蛋就完全够了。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可以之后给大家做一期关于一个直男化妆的视频啊。我画的也不太好，我也是现学的吧，我也是自己摸索的，所以画的不好，但是反正你现在能看到，现在是我有带妆的，就看到大概是什么样子。其实我也没有用高光阴影什么的，我觉得效果不会特别明显，所以我就没浪费那些流程了，就打了粉底遮瑕一下，我觉得这个流程完全够了。所以如果你想看的话，可以在弹幕里打出来想看2个字。如果想看的小伙伴多的话，我会考虑出一期关于化妆的视频。好啦，以上就是我上半年买到的好东西的大部分了，还有一些小东西，我觉得好用的可能已经用完或者是吃完了。有好多零食，你看我胖了，就是因为那些零食，还有一些可能没有总结到哈其实还买了很多东西。然后我觉得可能不太好用，或者是体验起来感觉不太好，所以如果大家想看的话，我也可以去总结一下，就是买到的一些不太好用的东西。那我也其实蛮期待下半年可以买到什么我比较喜欢的东西。所以下期类似的视频可能就是2021年才能看到。好了，希望这些视频可以在某些方面帮助到你啊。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拜拜。